哎，时间过这么快，没有，因为有半个小时以上在谈论事情。本人。门派成员已登入。啊，想到明天又要上班，就不想睡觉，就不想睡觉了。又不想睡觉。因为睡醒来又是要面对现实的时候，时间过得真快。别怕，我刚发现我的那3个巧克力它到期了，所以我身上没有 buff，又要吃3个。回戏，打完了没？还没。接你。你们几王了？我们在一网啊？再重新破荒。哦。哇 RIP 是 RIP 不是 RIP。没有要 rap 一下。我要 GDP 嘞。哈。还有啊，然后但别说，我刚刚在看那个陈其迈在玩还原，我看怕吓到。哦。啊，闪人拜拜。现在是几岛？有几岛？这关呢？啊？哦呦，有。哦，好险！我来得及进来吃红跳，吓死我了！按球击倒，1、2、3击倒。哇，4颗了，慢了。萌萌吃哦，来哦，晕哦。Holy shit！ 没关系。我盾对自导。那个可在使用他的小短腿。第一关呢？小刀是几炸？2。好，2炸。哦，这个是不是有点？1、2、3。好。有点远哦。有点远，有点困难啊，剩1秒。太远了，没办法。我把麻将推出来了，可是我死。对不起。而且我还得要停下来放狗盾，不能一直走，你知道吗？差1秒。你还有你的那个
嗯，一，好，好，会拍，好，你怎么在那边死掉啊？你怎么在这边死掉？你逃脱前就死了。跑得不够快呀，兄可能是弟。跑多前就变成一个躺字形的东西。好啦，不是你按的不够快啦。